好，布鲁斯风格的帕格子练习啊，我先弹一次，然后大概用这个图来讲，分成几个步骤啊。好，先弹一次，预备，开始。首先这一块讲的是12小节的和弦进行，1111 4411 5415，那如果你要结束的话，那最后那个5呢，它是一个回旋句，好，这个等一下再说。然后我弹的音阶呢其实就是145，你看啊，如果根音在6弦的话它的形状是这样，如果根音在5弦的话形状是这样，那我都会把它的音名标出来，我唱一下你大概就知道了。我弹的是1356降七，降七就是属七，这个音是非常蓝调的音，所以当你听到这个音的时候你就觉得哦哟蓝蓝的，1356降七653，1356降七653，进入了四级，四级的根音在五弦，一样的手型，1356降七653，1356降七653，五级的时候，一级在这里啊，往膝盖走一根弦就变成四级，往右边走两格就变成五级。1356降七653，1356降七653，噔噔噔。好，最后我弹的是一个回旋句，噔噔噔噔噔。1 3 4 升 4 5，然后在5这边弹一个三角形的属7和弦。好，有问题再叫我啊，这个细节。好，再来最难的就是节奏了啊。节奏这里其实对已经很熟悉布鲁斯的来说他觉得不会很难，但对不熟悉的会觉得很难啊。我这里分成四个步骤。第一个步骤就是一个小节弹八下嘛，1 2 3 4 5 6 7 8，就弹八下，1 2 3 4 5 6 7 8。然后第二次你没试试看，每一下，本来不是八下吗？每一下你弹两下，1 2 3 4 5 6 7 7 8 8，1 2 3 4 5 6 7 7 8 8。好，第三关，好，这个图有啊，就是每格。本来八格嘛，它各弹一下变两下，现在变三下，诶，三下就有点妙了，它是一个三连音。1 1 1 3 3 3 不是 1 1 1 2 2 2 3 3 3 4 4 4 5 5 5 6 6 6 7 7 7 8 8 8，1 1 2 2 3 3 3 4 4 5 5 6 6 6 7 7 8 8 8。好，第四关最难的来咯。一格里面的三下啊，诶，一格里面的三下呢，把第二下拿掉变成叉，所以它听起来就变成1 2 3 1 2 3，变成1 1 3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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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1 1 3，听起来是。试试看。